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阿丸公金姐，我是国立中央大学气管系的教师佘建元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继续讲解基础经济学所会用到的数学技巧。今天在这一讲呢，我们要来跟大家讲的概念是什么？叫做偏微分哦。什么叫做偏微分？偏微分是拿来干嘛用的呢？哦，我们在前面几讲里面呢，我们都讨论了很多微分的概念。我们说什么叫微分？微分呢，就是在讨论非线性函数的斜率哦，在讨论非线性函数呢的斜率哦。那可是呢，我们在前面呢，在讨论非线性函数的斜率的时候呢，我们都讨论的是单变数的函数哦。可是就像我们在一开始的这个数学这个部分在讲解的时候，我们有提到说，哎，其实很多时候在世界上呢，很多时候呢，影响一个应变数哦，影响一个这个应变数 y 呢的因素不会只有一个。哦，不会只有一个，它其实是非常非常多个，哦，非常非常多个，哦，所以通常你看到实际上的，哦，市场的现象、人类的行为，哦，等等的社会现象，哦，如果你用数学描述它的话，它们通常都需要用多变数函数来讨论。所以呢，这时候我们就变成我们就必须需要偏微分的概念，哦，因为很多时候呢，事情呢不会只有单变数函数，哦哦，所以这个偏微分的概念呢，是用来讨论多变数函数的斜率问题，哦，所以我们先来看看这边是一个多变数函数。哦，这个 y 呢，哦，它受到了哦这边有四个变数的影响 ，x、v、w 跟 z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来怎么样来讨论多变数函数的斜率问题？哦，第一个是这样子哦，我们讨论什么叫做斜率呢？斜率就是说某个自变数它变动的时候呢，哦，如果是线性函数就是变动一单位嘛，看它 y 的变动是多少。那如果是非线性的函数呢，我们就是说，哎，当这个自变数呢变动一点点的时候呢 ，y 的变动会是多少？那我们现在面临的是一个多变数的函数，那当这个比如像我们今天讨论的是 x 它变动一点点的时候呢 ,y 会怎么变动，哦，你可能会想说，哇，这个是一个多变数的函数呢，啊 ,x 变动的时候呢，这个 v 啊，这个 w 啊，这个 z 啊，会不会也跟着一起变动，哦，啊，如果是这个样的话，你就要讨论 x 的变动，哦，v 的变动， w 的变动， z 的变动，哦，非常的复杂，哦，所以你这时候怎么讨论这个多变数函数的斜率问题？哦，我们是人类，然后我们有些时候脑袋没有办法同时想，哦，同时想 x 对 y 的变动， x 对 v 的变动， x 对 w 变动， x 对 z 的变动，然后 v 对 w， w 对 z， 一大堆变动，哦，讲得像绕口令一样，哦，大家都搞不清楚。所以呢，你这时候你可以怎么想这个问题呢？哎，你可以想说，如果我只有兴趣 x 如何影响 y， 那我们应该呢比较好的讨论方式是说，哦，我不要想说 x 变动的时候呢，哦 ，x 会影响 v，v 影响 w，w 影响 z，x 影响 w，w 影响 z， 不要想这些有的没有的，你就想象说呢，其他的变数，如果你今天有兴趣的是 x 如何影响 y， 对不对？那你应该就来想说，哦，如果我今天只有兴趣 x 如何影响 y， 那我比较好的想法是，我就想象呢，如果我对 x 如何影响 y 有兴趣，我就应该要讨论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应该要暂时把 v、w 跟 z 呢，暂时把它忽略掉，哦，假设它不变，哦，所以这个就是怎么样？我们说我们讨论多变数函数的斜率问题的时候的用的一个方法。我们假设呢，我们怎么讨论这个问题？我们是这样子讨论，我们是假设其他变数不变的情况下，看 x 的变动如何影响 y， 对不对？这样讨论问题是不是比较简单呢？哦，这个其实就是说先将其他变数当作常数来讨论。那这个东西呢其实是一种简化问题的方式啦，哦，简化问题的方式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科学方法。哦，当你讨论你如果你有兴趣是 x 如何影响 y 的时候的值呢，你不要把其他的有的没有的东西都弄进来，然后你应该先假设其他东西不变，也就把它当成常数，哦，然后先对峙，直接观察 x 如何影响 y， 这样会比较简单，哦，简化问题，把讨论聚焦到感兴趣的点，哦，这个是，哦，非常重要的一个想问题的方法嘛，哦，想问题的方法。那这个 idea 呢，哦，就是偏微分最基本的概念啦，哦，偏微分最基本的概念，哦，那我们用一个例子来说，假设说我现在这边呢有一个函数，这个是 y 等于 x 平方除以 z， 哦，这个是一个什么？两个变数对 y 的影响嘛，对不对？两个变数对 y 的一个影响的一个函数。那我记得呢，我们在最前面的几讲讲函数的时候呢，有谈到说，哎，这个多变数的函数，
那我们有说到这个多变数的函数呢，要怎么样图形上来表示？哦，两个方法哦，这个是两个变数对一个什么一个硬变数嘛，你可以用3D 的图来表示啊。哦，这个3D 的图应该很不好画了，哦、我应该不上上。好、哦，可是呢，你还有一个简单的方法，这个简单的方法是什么？你如果只有兴趣 x 如何影响 y， 你可以把 z 呢，把它当成暂时不变，当成常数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可以怎么样？如果你聚焦在 x 和 y 的关系上，我们画这个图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把 z 当成是常数，当成是不变，然后直接画 x 如何影响 y， 对不对？所以我在这边呢，就把图画给大家看。哦，这边是一个 y 等于 x 平方除以 z 的一个图形，可是呢，我把 z 带不同的图形，带不同的数值进去。哦，比如像第一个呢是 y 等于x 平方除以一，当 z 等于一的时候；第二个呢是当 z 等于二的时候呢；当第三个是 z 等于三的时候，对不对？我们在函数的部分呢，在多变数函数的部分呢，有跟大家讲如何用个2D 的图呢来讨论这个多变数的函数。那这个就是一个例子。然后当 z 等于一，当 z 等于二，当 z 等于三的时候，它的函数会长什么样子？那所以呢，偏微分是什么意思呢？偏微分就是说，我们如果今天有兴趣是 x 如何影响 y， 我们刚刚说到我们要怎么讨论这个问题，我们要讨论说，当如果我们要讨论这个问题的话，我们应该比较简单的做法是先假设其他条件不变，假设其他条件是常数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就是讨论偏微分嘛。所以我们当我们在谈偏微分的时候呢，就是在说哦，假设 z 等于一，假设 z 等于二，假设 z 等于三，或假设 z 是某个常数的时候呢。讨论当 x 变动一点点的时候呢 ，y 变动、哦、y 也变动一点点，这时候 y 的变动率会是多少？哦、所以偏微分就是，比如像说，如果当 z 等于一的时候呢，讨论偏微分就是讨论说，当 z 等于一的时候呢，这个线这条线它的斜率、它的斜率的公式、哦、如果 z 等于二的时候，就是讨论说，当 z 等于二的时候，这个第二条线它斜率的公式；如果 z 等于三的时候，就讨论。这条线是斜，这条线呢，它这个曲线呢，它的斜率的公式哦，这个就是偏微分的概念哦，清楚了吗？所以就是假设其他条件不变，把其他条件当成常数，那你可能说啊，我是不是真的做偏微分的时候，把 z 带一，把 z 带二，把 z 带三带进去，然后来做？你可以这样做。另外是说，你也可以就是直接把 z 当成一个符号，不会动的符号，不会动的一个常数，这样来想。啊，你算完以后呢？如果你要知道说，哎、欸，如果 z 等于一、z 等于二、z 等于三的时候，这个不同的曲线它的斜率的函数会是什么样？你再把 z 带一、带二、带三进去就可以了吗？这个样讲可能大家还是有点模糊。我们实际上来算一次。好，一样 ，y 等于 x 平方除以 z， 然后呢，把 z 当成常数、哦、把它当成常数来做微分，这个时候就是偏微分。偏微分呢，一般来说我们会用这个符号，这个符号念的是 partial 哦 ，partial。所以就是 partial y 除以 partial x， 它讨论的概念就是说，当 x 变动一点点的时候呢 ，y 的变动会是多少？哦 ，y 也变动一点点，然后 y 的变动率会是多少？哦，这个是偏微分。然后呢，当我用这个符号之后，是假设其他条件不变。假设其他条件不变的情况下，比如像其他条件 z 等于一，哦，永远都是一 ，z 等于二，永远都是二的情况下，当 x 变动一点点的时候呢 ，y 的变动率会是多少？这个就叫做偏微分。所以我们就来看到，今天 y 呢，这个函数是 x 平方除以 z， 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把 z 当成是个常数，所以把它提出来，一除以 z， 你就把它当成是一个常数，一个符号，不要理它。那 x 平方的微分是多少？把二拿到前面来，然后呢？x 平方，平方呢就是2减1、哦、所以就会得到2除以 z 乘上 x、哦、有没有？这个就是偏微分，有没有很简单呢？这样子处理问题是不是比较简单、哦、所以这个是偏微分的概念。接下来呢，一样让大家来做一个练习。如果我们今天呢有一个两个变数的一个函数、哦、是等于 x 平方加 2xz 加 z 平方加上 z，那我今天呢来问大家，如果我要求它的 partial y 除以 partial x、哦、这个就是偏微分，假设 z 是个常数，假设 z 是其他条件不变的情况下呢， x 变动一点点， y 的变动率会是多少、哦、请问 partial y partial x 的一阶导函数为何？清楚题目了吗？一样给大家、哦、一分钟的时间来解答一下这个题目会是什么。
好，时间到，大家有没有找出解答呢？希望大家都找出解答啦，吼。好，我们来跟大家讲一下解答是什么哦。我们说我们现在呢，这个双变数的函数呢 ，y 等于 x 平方加 2xz 加上 z 平方加上 z， 我们要求 partial y partial x。这个时候就是我们在求哦，假设哦其他条件 z 哦不变的情况下 ，x 变动一点点 ，y 的变动率会是多少的一个这个一阶导函数。所以呢，一样哦，我们呢首先呢。回溯我们刚刚讲偏微分的概念，把这个 z 呢当成是一个常数，不要理它，你就把它当成是一个符号。所以呢，第一项 x 平方哦 ，x 平方它的微分是多少？ 2乘上 x， 那2减一哦 ，2x。那第二个呢 ，2xz， 我说把 z 当成是一个常数，把它当成一个符号，不会动的哦，当成一，当成二，当成三哦都可以，就当成一个不会动的。所以你就把 z 拿到前面来。哦，你就不要打，不要理它，只对 2x 做微分。那 2x 做微分会是多少？就是 2x， 然后微分它是一次方嘛， 1减1就是 0， 所以是 2， 然后 z。那第三项跟第四项呢，里面都没有 x 啊，哦 ，z 平方加上 z 没有 x 啊，所以我把它放在一起，哦，我把它放在一起，它是一个常数项，它就是一个常数项，里面没有 x， 它是个常数项。那常数项它不会动 ，x 变动的时候它不会动，那 x 变动的时候它不会动，那它的微分是多少？就是零嘛，哦，就是零，所以呢，哦，我们做出来的结果呢，哦，就会是2x 加 2z， 哦 ，2x 加 2z， 哦 ，2x 加 2z， 哦，大家有正确解答出来吗？哦，希望大家都找出正确答案。哦，我是气管系设计员，哦，我们下次见。